原价7万，华晨这边只卖自许价3万9，送到底10万块。这个看到这台 Sharp 的 OLED 65寸电视，它就是全英文版本的。那如果你要下载 APP 的话，它还是可以自己下载。它一样可以支持语音功能。遥控器上面呢，也都有 YouTube、Disney Plus、Apple TV 这些简易的功能。YouTube 今天也可以打中文，然后说我要打乌龙派出所，一样可以打中文字，然后做手指是不用担心它是英文版本。那这台是4K OLED，支持杜比音效，超薄机身，保固是18个月，原厂保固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刚刚我们在介绍商品的时候，旁边有个帅哥，带大家看一下，看一下帅哥。介绍一下，黄金单身汉。买电视找花生，不告诉你哦。